对啊，这个情况都已经变成这个样子了。但是呢，之前还有一位自称是台中某大学的学生，他就上网说，绿色执政淹水保证，宜兰最好要多死一点人。而经过了网友人肉搜索之后，发现这一名是宜兰大学的学生，立刻连线给我们的记者朱显明。好，但你看到这个最新的讯息哦，关于呢两天前呢，有一名呢大学生呢在网络上呢抛出了所谓的宜兰最好多死一点这样子的话语之后呢，经过了两天的结果呢，被网友给人肉搜索出来了，他竟然是呢人就在宜兰的一名大学生。不过呢，这名大学生呢，他一度呢还谎称说他自己呢是住在台中市的中区，在中区来读大学，结果呢真正的身份呢，他是在宜兰大学就读一名大学生。此外呢，在他的 Facebook 里头呢，他有相当恳切的来对全国呢，尤其是灾民呢表达深切的道歉。而在这个里头，他强调说呢，他真的很抱歉，他不知道如何来表达他的歉意，因此呢，他也曾经说过呢，他会用自己的来救灾来表达他的歉意。此外呢，在他 Facebook 里头呢，他更有一名呢署名是宜兰大学校长呢，来坦诚说呢，他对于他的学生这样子的表现呢感到相当的抱歉，未来会用辅导的方式呢来改善他的这个想法。而我们可以看到呢，经过两天之后呢，这名这个大学生呢所乱po文呢，结果最后是被人肉搜索出来。不过呢，这名学生呢，他相当恳切的来道歉，也希望呢大家不要追究他，后续呢将会来赎罪的。这是最新的消息，把镜头交还给棚内的主播。